美国国家利益网站发表文章称，中国有超过14000千米的海岸线，中国还拥有仅次于希腊的世界第2大商船队。如果美国打算在一场大规模战争中封锁中国、扼杀中国的经济，可以怎么做呢？美国海军研究所的一名研究员、退役海军陆战队将领马克·坎西安撰文称，撕掠制度可以提供一种低成本的手段，在和平时期发挥更强的威慑作用，在战时占据优势。他表示，在战争时期，撕掠船可以扫荡海面，摧毁中国的航海产业，这是中国经济以及中国领导人赖以保持经济稳定的要素。这种战法带来的强烈威胁可以增强威慑能力，彻底防止战争的爆发。但是文章指出，如果要部署撕掠船，美国就必须邀请撕掠船进入自己的近海。撕掠船实际上就是海盗，而且是得到官方支持的海盗。在过去几百年里，西方列强经常通过发放缉捕许可证，允许海员们自行武装起来，攻击对手的商船。坎西安在文中说，现代撕掠制度可以攻击中国的一个极大弱点，中国拥有的商船数量比美国多得多。实际上，攻击中国的全球贸易可以破坏中国的整个经济，并威胁政权稳定性。与人们广泛认为的观点相反，美国撕掠制并不违反美国国内法和国际法。坎西安说，雇佣海盗比扩大海军规模要快得多，可以迅速签发缉捕许可证，海盗们在几周内就能发起冲突。如果打算重建美国海军，大概需要4年时间。坎西安在文中指出，撕掠制度的最大风险是危及美国的国际信用，这是美国军方在伊拉克战争期间学到的教训。但坎西安强调，退伍军人充当海上雇佣兵的好处很明显，现有的雇佣兵公司会毫不犹豫地抓住机会成为海盗。坎西安认为，如果中国也采取撕掠制度来对付美国，问题不大。他似乎认为美国的商船队规模比较小，世界上只有250艘商船是挂美国旗的，但是这250艘挂美国旗的商船只是美国赖以进行国际贸易的船队的一小部分。美国商船队规模较小，只是因为美国的税法和管制条例迫使船主挂外国旗来避税。国家利益文章指出，如果中国授权撕掠船攻击所有进出美国港口的商船，而不仅仅是挂美国旗的船只，那么人们就会发现，美国对国际贸易的依赖和中国差不多。撕掠制会使赏金猎人在全球海洋上横行，就像美国发起反恐战争后，赏金猎人在战区横行一样，后果是很糟糕的。